新闻、股市、产业趋势，掌握理财脉动，大家一起发发发！欢迎收听《财经一路发》。四维，还有线上的朋友，大家好！分享、订阅、小叮当、小铃铛。各位刚刚有看那个段老师的那一段访谈吗？我觉得那一段访谈蛮值得各位再看一次的哦。他其实在讲，就是说，金融市场上面的一些比较深的一些事情啊，像这个伽马、Vega、Delta、事实上在投资机构里面，他们都会用程式啊去算这些参数啊，然后把他们自己的风险控制在一定的程度里面，然后呢，跟这个市场外的人呢，就跟这个投资机构外的人来对坐。那你觉得对坐到最后是谁赢呢？游戏规则是谁在定的？这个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对这个判准点了，对不对？各位有赚钱，我都很高兴。不管是台股、美股，我相信啊，这个长期 follow 我的一些观点跟看法的朋友，应该都不会失望哈。那大盘指数涨跌啊，方向啊，那是另外一回事。最重要，我觉得我们在投资市场上要培养自己在这个领域上面的一些深度观察跟宏观的这个判准方式。九八新闻台 FM 98.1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为什么一直在讲说 Archegos Capital Management 这个事情啊，绝对不是单纯的啊。事实上，大家要知道，就是说在华尔街里面啊，他们有一定的游戏规则了哈。在这个游戏规则里面啊，你如果被人家逮到哈，你是一条大肥羊的话，你通常都是被待宰的。好，那你怎么样会变成是一条大肥羊，就是被人家锁定的这个标的了？好，就变成这个大家要共同去搞你的标的。那我觉得这个 Bill Wang 啊，比尔黄啊，他非常有可能这一次就是被这个锁定的这个大肥羊。好，因为金融市场就是这样零和游戏，你今天赔了100亿美金，就有人赚走这100亿美金。那请问是谁赚走这100亿美金的呢？这就很值得思考，对不对？就背后一定有这个更复杂我们不知道的一些整个 story 跟情况。那就这个事情，我们现在看到几个最新的状况跟各位报告。第一个呢，它会不会造成整个金融市场的更大的波动？我认为应该不会，我认为这个事情会被控制下来，就是金融市场的大波动应该不会再持续扩大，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说这个事情会演变出来后续更一些龌龊跟肮脏的结构被掀出来吗？我也觉得不会，我觉得大概也就是这样子了。好，那谁真正亏到大钱呢？就是这个避险基金的投资人亏到大钱。那谁赚走这个大钱呢？就是打一个问号了，对不对？那这档避险基金啊，叫做 Archegos Capital Management。好，这个操盘人呢，过去他是在老虎基金里面啊，是旗下的一个操盘人。那据老虎基金里面的人是说呢，这个人心很大了，他动辄都是要玩大的，但是他过去曾经有内线交易的这个不良的记录，所以呢一直以来他被华尔街这些大的投资银行这个证券交易商呢是被列为黑名单的。只不过他最近这几年漂白了，而且他交易的规模非常的大，所以说这些投资大的银行啊、证券交易商啊，都积极要跟他合作，做他的生意，因为他一年的光是给这个华尔街交易商的手续费就高达上千万美金啊，是一个很庞大的一个这个等于说资金收入的来源啊。所以大家都真的要跟他做生意啊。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呢，他的这个杠杆规模啊，跟他的部位就被放得越来越大了哈。那透过我们刚刚讲这个 SWAT Equity SWAT 跟这个 CFD 啊，这些所谓放虚拟放空或是说做多的这种不是实体买进证券的这种交易的方式呢，就把它的整个资金规模从100亿美金啊放大到这个500亿到800亿美金。所以这一次整个爆仓之后呢，才会导致了像野村一损失超过20亿美金，像瑞士信贷可能他现在目前还没估算出来，可能会超过50亿美金。如果超过50亿美金，等于说瑞士信贷过去3年都白赚，因为这个50亿美金等于3年的盈利了，非常重大的一个亏损情况。但是谁逃掉呢？这个大摩、小摩跟高盛逃掉了。
那你想看为什么大摩小摩跟高盛会逃掉，但是瑞士信贷这个欧洲的这个大的投资机构跟日本的大投机构他们会中枪落地呢？这个答案就很清楚了嘛，对不对？谁先跑的？就是大摩小摩先跑的嘛。那大家都做同样的事情，为什么大摩小摩可以先闪掉呢？就是说他们在原本大家都说好了就先不动这个部位，不要这个掀起这场风暴，但没有想到就大摩小摩他们就先卖了嘛，先跑为妙了嘛。好，那请问各位，大摩小摩他们卖的这些部位他是卖给谁呢？那一定有人接手啊，对不对？那谁接手了这些部位？那接手了这些部位不是又变成是一个肥羊了吗？所以说大摩小摩在做这个生意，他的交易员打电话叫他的客户去接手了这些部位，结果呢这些部位之后股价持续大跌。Viacom 也好， Discovery 也好，百度也好，跟谁学也好，这些他们所脱手的这个股票非常大的一个价值啊，现在目前看到光是高盛就是$100多亿的部位，那这个大摩是60几亿美金的部位，这两家加起来就将近$200亿的部位，$200亿的部位，他们在一两天内全数脱手，你就知道他们的这个业务能力有多强了。那他们动员了所有业务员，急扣客户去接手了这$200亿的部位，结果接手了这$200亿的部位，像 Viacom， 像是 Discovery， 像是一些中概股，后面的股价持续暴跌下去。那接手了这些部位的客户，不是又变成是这个另外一只大肥羊了吗？那所以说最后现在看到说啊，大摩没损失，高盛没损失，但是这个钱是谁亏掉了呢？这个答案就很清楚了，对不对？所以各位就知道说华尔街这些投资机构背后真正他们的本质是什么吗？我今天要讲这个事情是让大家知道说这些投资机构他们的本质是什么，你要想清楚。你跟他们玩，你跟他们做交易，你不出事则已，一出事你就是这个下场。尤其是你被锁定的这个肥羊，你就是这样的一个下场。所以这就是金融市场血淋淋的而且非常赤裸裸的真相。前几年台湾不是有联动债的问题吗？那台湾的联动债由台湾的银行卖给投资人，导致后面整个联动债出现了大的亏损，甚至呢后来又有这个所谓做人民币的这样子的这个保证金选择权的这种保证金的交易，那这些的合约都是哪一些人设计出来交给台湾的银行卖给台湾的投资人呢？那答案大家去查一查就很清楚了，是不是？所以游戏规则由谁设定的，然后呢参与的人又是什么？当你参与这些设定游戏规则的人，你要知道他们背后所设定出来的这些游戏是对谁有利的，那这个答案就很清楚了。所以我从这些事件看到的就是金融市场啊，就是不单纯的啦，金融市场就是以两个字为最主要的，不管股市啊各方面，就是两个字叫利益嘛，那个有利就往哪个方向去走。那我们作为一个单纯的投资人，或者说我们作为一个金融市场单纯的操作者，我们就要把这个金融市场的本质搞清楚。金融市场本质，它的本质就是以利为出发的，以利为方向的。那我们在这个金融市场操作上面呢，我们就要把自己的原则啊，把自己的各方面的准则掌握清楚。所以我一再跟很多朋友讲说，在金融市场上它是瞬息万变变动的，你该停损的时候要停损，你该停利的时候要停利，你要有自己很重要的操作原则跟技巧，同时你要能洞见观瞻整个市场的宏观情势的变化，任何一个市场的小讯息你都不能等闲视之，认为它就是一个轻描淡写不足为道的事情，你都要仔细去检视它跟放大它，去看这些事件背后真正的本质是什么。相信你长期培养你自己这样能力跟本质的时候呢，你对金融市场更多的事情你会看得更透彻，那培养你更长期的对金融市场的了解，以及呢在这市场生存的这个法则。好，以上就是